蹦蹦，然后踢完来转完2下，马上往后移动，然后它会有一个轰的时候，请你手放下，然后身体往左边，轰，好，头看前面哦，是的，头看前面，好，来接下来胃部做3次，左脚收进来，1次、2次、3次，那记得胃部是从低的做到高的哦，好 ，OK， 来接下来他会说切的时候，我们这里切，对，好，来接下来做下运动，慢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接下来我们会做快的，5、6、7、8，好来，这里之后都会是快的，都是连续的，没有停 ，OK， 来接下来右脚踹，收回来的时候，右脚会在左脚的后脚跟后面 ，OK， 右脚在后面，左脚会在前面，好，来放过，对，好来，接下来2只脚的膝盖旋转，脚跟抬起来，脚尖旋转，屁股转进弹下，转出去，好，再回来，接下来屁股往上顶，对，好来，接下来右边，好，左脚抬起来，顶中间。好，来，左脚踩，右脚后面，手下去。对，好，来，接下来手放下来，左脚踩，好，直接身体转向左边，拿回去。好，接下来做4拍，手往下，然后身体做位1、2、3、4。好，接下来右脚抬起来，右脚先抬，身体往左手边转，逆时钟方向转1圈，右脚先做，再来换左脚，右脚下运动，左脚下运动，右脚下运动，左脚下运动。接下来右脚往旁边踩，身体往下，下运动。好，再来换另外一边的左脚。好，左脚收进来的时候，身体比许